女人深爱的沐浴球来了，泡一泡煮一煮还能出胶，有人把它当成宝贝，有人却说是智商税。为什么会这样？这得从它的来历说起。阳春三月，一名老者带队走进深山里，寻找带有野生银耳的枯木，用于提纯附状。银耳又叫白木耳，通常长在温暖潮湿的腐木中，温度高了容易坏，温度低了不长，有时四五天都找不到一根。他们花了整整六个月才收集到数十段枯木，通过一番敲击变音，大概了解菌丝的位置及数量后，就可以准备解剖了。在动刀之前，先用酒精擦拭30到60秒，全面消毒杀菌，然后刮下含有菌丝的木屑，将它们接入微生物培养基，开始培育新一代的菌种。银耳菌种传代次数过多，容易发生退化，一代不如一代，极易造成减产甚至失收。用野生银耳培育的菌种，生命力强，不易感染病菌，是耳农丰收的关键。十年青冈木，一碗银耳羹。椴木种植对木头是有要求的。到了四月份，耳农找到年满7岁的青冈树，将其树梢或者枝丫砍成1米的小段，就近让它们享受日光浴，直到蒸发掉70%的水分，才可以开始接种。在接种之前，耳农用改造过的铁锤，按行距10厘米、孔距8厘米的标准，在每段木棒上打上30到35个种植孔。这包散发着菌菇味，浑身长满白毛的玩意就是菌种，只需给每张小嘴喂上一口，就有望在几个月后收获满棒银花。与此同时，耳农按7分阴3分阳花花太阳照耳堂的标准，将银耳种植大棚建在薄雾缭绕、四周都是森林的大山里。菌种接种完毕后，椴木摆架前往耳堂，按八字或井字形靠在横木上。如果一切顺利，他们会在60天内枯木开花。然而种植好比开盲盒，意外总在下一刻。本该一孔一耳的耳棒，为何纷纷熄了火？出耳率竟不到10%。适宜的湿度是银耳种植中菌丝定植成活的关键。想要长出肥美饱嫩的耳片，空气的相对湿度一般都要达到70%至90%。然而此时耳棒正在张口呐喊，内部的含水量很低，菌种长期缺水，自然就会停止生长，甚至直接枯萎。为了挽救一息尚存的菌丝，耳农改用淋浴进行抢救，快速增加耳棒和地面的湿度，慢慢的菌丝就会萌发。有条件还可以加装水袋，按照晴天早晚浇一次、阴天一天浇一次、雨天不浇的原则补水，将保持湿度一式做到极致。不久之后，耳棒开出了一朵朵小白花，这就是银耳的子实体，10多片半片组合，宛如一朵白菊，晶莹剔透，富有弹性。银耳是一种耗氧性真菌，活得比爱情还要娇气，除了适宜的湿度温度外，还要充足的氧气。哪怕是在大山里，如果耳堂早晚通风时间不够，也会氧气不足，造成单片耳和浆耳。子实体光长年纪不长个头，如果耳棒的虫卵没有消灭干净，潮湿的环境会逐渐产生大量的爬虫。为了银耳的品质，耳农一般不会使用农药除虫，他们采回2斤野棉花的根茎，搭配80多个变态蜡，熬煮半小时，再按1:20的比例兑水，对耳棒及耳堂进行全面喷洒，将害虫请出去。很多昆虫具有去黄性，它们在里面挂上一些粘虫黄板，捕捉会飞的成虫。与其同时，耳农把生石灰撒在耳堂四周，防止害虫杀回马枪。银耳的成熟与大小无关，只要耳片完全展开，颜色呈白色半透明，触之柔软而有弹性时，就可以开始采收了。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，耳农每隔10来天就会采摘一批银耳。新鲜银耳含水量大，容易受到细菌的侵染而发霉变质，采收后先剪去含有大量杂质的黄蒂，以免影响口感和品相，然后用山泉水洗掉木屑残渣，等沥干水就可以送入烘烤机，烘成我们熟悉的干货，即可按朵形大小分类销售。优质的干银耳看起来色泽自然，朵形饱满，耳片厚实，闻起来没有刺激性气味，计入凉水体积可膨大5到10倍，吸水性非常强。椴木种植受季节影响大，通常一年只产一季，100斤的木头只能长出几斤银耳，烘干后只有几两，平均每斤售价在200到800元。随着银耳的市场需求不断扩大，银耳带料高产栽培技术应运而生，用棉籽壳、麸皮、甘蔗渣和石膏等混合代替林木，成为新的培养基，开启了规模化种植银耳的时代。这是一个自动化瓶装车间，原本需要500名工人的流水线，仅用5个人就能完成每天装满12万瓶培养基的任务。该工厂拥有多个种植区，每个区有14层架子，一个区就能种植近4万朵银耳。
他通过模拟天然的温度和湿度，打破了银耳的季节性限制，不光给银耳一个仙境般的家，还大大缩短了生长周期，短短45天就能成熟，日产鲜银耳达到50吨，产量完全碾压椴木银耳。同一个地方的银耳，为何有的颜色偏黄，有的颜色偏白？其实银耳的颜色会随着含水量而变化，采收前银耳会停水5天，看起来颜色比较深，泡水后水分含量增大，就会变得通透雪白。银耳的品质好坏跟颜色并没有太大关系，物多则贱。经过数年的推广种植，市场上银耳早已供过于求，品质参差不齐，带料银耳有几十元一斤，直接跌到几块钱一斤，很多耳农连菌种钱都赚不回，纷纷开始弃种。为了打破这个困境，有学者给银耳开方，经过上千次的比对，终于研究出本草银耳。他用山药、莲子、黑芝麻、白扁豆和盐肤木等十几种药食同源的材料作为培养基，做成这样的菌棒，再将菌种接种到菌棒里，等菌种成熟后开始倒放催蕾，直到银耳长到近10厘米，就可以将它们翻转过来。银耳工厂化种植过程中，如果培养基消毒不到位，室内空气清洁度不达标，就很容易染上绿霉病。一般都会配置防蚊灯和新风系统，这些管道能及时将室内的空气排出，并定时往室内输送新鲜空气。在耳农的悉心照料下，只需45天，本草银耳直径普遍超过10厘米。普通银耳成熟后，由工人分批取下，沿着传送带前往采收车间。工人以两人为一组，一人负责将银耳铲下，另一人则快速将地头削掉。切割时不能损坏银耳的朵形，以免造成浪费及拉低品相。接下来，银耳流进水池浸泡两个小时，清洗两遍滤掉残屑杂质后，再经过11个小时的低温烘烤，就可以打包销售了。市场上普通的银耳买回来，要熬煮几个小时才能出胶，本草银耳15分钟就能出胶，这里面有什么秘密吗？本草银耳经人工采收下来，彻底清洗干净后，先由工人剪地切块，用破壁机打成泥状，即可平铺于托盘，最后烘干成薄片银耳。别看它比纸还薄，不到三克却能泡出一大碗。银耳在常温下容易氧化变质，在装罐时会加入氮气保鲜，只要有热水，随时随地都能喝上拉丝的银耳羹。另一边，工人将银耳冰糖和水按比例倒入锅中，熬煮成银耳羹。大量的木瓜被削皮去籽，打成大小均匀的木瓜丁备用。下一道工序是装盒，工人将配料和银耳羹一一装入模具，经过8个小时的急冻，就可以推入真空干燥机。3个小时后，银耳羹完成脱水，蜕变成可干吃可泡水的冻干品。显然本草银耳食用还是很方便。银耳作为一种食用菌，在明清时期价高黄金，如今只是一道普通的食材。无论是椴木栽培还是带料栽培，其主要营养价值只是银耳多糖，经过熬煮就能形成胶状的溶液，也就是我们常见的银耳胶质，并不是动物中的胶原蛋白。根据自己的需求选择合适的就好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